视频开始前，咱们先走个程序。我不是内部人员，也没有内部渠道，都是我乱猜的。接下来的视频内容也多数是基于 PV 画面的猜测，仅供参考。对剧情有关的猜测可以直接转至我与杜兰茨移动大学合作出品的《风暴瞭望》主线前瞻系列。关于剧情机制的一些预测，我只能说这是合理推测，纯属巧合。我们直接从新的六星执旗先锋开始来起。从视频里关键的两幕中可以得知有关其二三技能的信息。秦柳在释放技能时会将他的旗帜掷出，这个可能跟他的天赋有关，或者是整个技能的形象基调。我们看他的二技能，他有一个持续回复费用的特征，手上的旗帜落在了封底的那一个，并带有一个盾牌。结合新五星行医的情报，我们可以得知这次主线将出现元素怪，所以秦柳的二技能可能不只是加强干员的防御法抗，应该会有元素抵抗的加成效果。因为只有一个封底参与演示，目前还不清楚这个套盾效果是否是围绕旗帜释放的范围技能。我们再看三技能，一瞬间报废，并且将旗帜插在敌人的那一个，眩晕了敌人，类似迷迭香的三技能。其实执旗者这个模板一直存在前期漏怪的风险，而且有相对大的战场需求，所以二三技能都具有很强的战场潜力。从应对前期风险的角度出发，我认为秦柳的三技能的出动要强于二技能，开启更快，但是 CD 更长，相较之下我更看好三技能。然后我们来看天赋，这里综合了两位执旗先锋下位和其他六星先锋的天赋进行猜想。可以看出每位六星先锋的两个天赋都是一个强化自身，一个强化群体。推王是先锋攻防拐加自身技力拐，风笛是自身战力拐加先锋出动拐，嵯峨是技力包加自身续航拐，而陶金娘和极尽的天赋都是群体增益拐，一个是先锋治疗拐，一个是狙击费用拐。那么这里猜测秦柳的天赋应该也是六星拐的分配套路，一个强化自身，一个强化群体，并且围绕费用和控制展开。我这里奶一下啊，可能会有一个加快自然回费速度和一个技能开启时造成旗帜附近或全场敌人减速，当然也不排除设计师认为他的技能组太过逆天，所以把第二天赋做成阵营拐，直接报废一个天赋的可能。经历了异客水神水月的不靠谱预测，我现在个人认为一个干员的强度很大程度上依赖模板。这个问题类似于风笛，执旗先锋这个模板本身就不弱，功能性很强，所以秦柳应该是一个强度有保障的干员，但是因为六星的定位，所以就算满潜也在出动上还是无法完全抢走淘金娘的工作，而二三技能的战场设置或许也能缓解潜能的问题，所以即使是没有抽到或者无潜能，感觉也大差不差。然后是粉毛和红票商店的话题，看样子粉毛可能真的是档期给冲烂的结果，目前最有可能的时装时间是下一个限定池陪跑，应该是 2.5 周年的时候，红票商店更新也应该是那个时候，所以模组数据快上架红票商店应该推迟到11月了。我之前说一个版本八个模组的速度是有点慢的，尤其是要满足模组氪金阴谋论者的猜想，那这个速度更是绝无可能。好家伙，话说完鹰角就给扣了一个，那其实应该修正一下这个说法，应该是一个版本更新两个细分职业的模组。不过这次的七个模组其实挺玄幻的，说实话有更多的子职业比群御师神射手更需要模组，比如第四剑圣这几个。我简单猜一下这次的两套模组，群乃可能是将治疗对象增加到四个，最逆天的情况是可以下地，神射手可能是进一步扩大攻击范围或者增大对低物抗单位的伤害。再接下来是一些简单的信息速报，首先是未成年同学比较关心的签到问题，17号下午4点开始到26号凌晨4点结束，17、18、19、20、21、24、25号应该是可以上线的，正好7天，但是目前也不清楚政策对调休的具体规定，未成年人17号能否登录游戏还是一个未知数。9月份上架6件皮肤，一件赠送，三件复刻，空前还真为了修道院出道做偶像了。说起来五六月份的时候就有了一些神奇的消息，不知道会不会进一步进行联动。10月份玛利亚灵光复刻上架两件皮肤，姑妈这件买爆，流星这件免费。第九章开启的前置条件是通关3-8，也就是第一章节觉醒的最后一关。那么这次的第九章可能采取的是平行时间线，以其他干员的视角出发，发生在窃城事件时期，并且应该是通关了觉醒章节的玩家可以同时推幻灭章节和残阳章节，难度上应该不会继承自第八章，但也不会下降至第四章难度，毕竟周游的难度也不是一味的依赖数值叠加，有元素机制军团技的存在，这次的难度应该在第六章水平，你怎么看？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差不多结束了，如果中刀了欢迎回来三连解锁西瓜刀，我是让你上学习，我们下期再见。